官方说通胀只有3%，但是你看看超市的牛奶、鸡蛋，看看外卖的价格，再看看娃的课后班学费，还有汽油、保费，我们钱包感受到的通胀，那不是3%啊，是20%，甚至30%。数据保不保真，我们真不知道，但是钱包的压力是真实存在的。而且明年如果真的是进入降息周期，经济政策再一刺激，通胀很可能在2026年再抬头一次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努力工作存下的每一分钱还会继续贬值。所以年底之前呢，我们必须为自己的钱做点准备。今天这个视频我教大家几个简单实用的方法，那从生活防御到资产进攻，把被通胀偷走的钱呢重新赚回来。第一步呢，我们先把确定的钱拿回来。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如果说你有信用卡债务的话，你还在做投资吗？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，这很可能是一笔赔本的买卖。我们来算笔账，如果说你做投资，大概有个8%的年回报率，但是呢，你有笔信用卡的债务，利率有20%，那就意味着你这个8%的回报率，可能连你债务的利息都不够付，更不要说很多人信用卡的利率都不止20%了。那在这种环境下，你继续投资，其实就是稳赔不赚了。所以如果说你年底有一点年终奖或者一些额外的收入，第一件事情呢，不是去投资而是把利率超过8%的债务全部抓出来优先处理。那用这笔钱呢，帮你实现一个新年的债务清零计划。你可以把它当成一个无风险20%的项目回报，没有任何投资产品可以像还债这么确定了。接下来这件事情呢，我每年都会做，而且很简单，大部分人做完之后都会说一句，哎呀，我怎么没有早点整理呢？大家有没有发觉啊，自从疫情之后，我们的订阅服务保险费都悄悄涨价了。那我身边就有朋友5年没有换过车险，最后实在受不了了，网上比价后换了另外一家大公司，费用直接降了35%，直接省下上千美元，很夸张是不是？但这种事情呢，几乎每天都在发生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找个周末，拉出所有的信用卡年度账单，问自己3个简单的问题。那一个呢是，这个订阅呢，我过去3个月有用到吗？如果没有呢，就直接砍掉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的车险、房险有没有比市场平均要贵？那10分钟比个价呢，就能省下好几百。还有呢，就是网费有线电视费，能不能打个电话问问有没有新的促销价格？很多时候一通电话呢，就可以直接帮我们降价了。特别是保险，今年涨得好夸张，有的时候你什么都不做，价格就在涨。那只要打个电话呢，客服就可以帮你调价了。一个周末的整理，可能省个几百几千，比大多数的投资回报率都要高啊。接下来个项目呢，看上去是不赚钱，但是可以影响你未来所有的花钱方式。它就是信用分数。我常常说信用分数就是你的金融护照，那你未来3-5年要做的所有的大事情，像是买房、换车、贷款，甚至于某些工作背景的调查，都离不开它。那你的信用分数越高呢，你未来能省下的利息就越多。有的时候利息就差个0.5%，但是未来几十年就是几万美金的差别。所以年底之前呢，我们至少做2件事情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查信用分数，这个是完全免费的。第二个呢，就是看一下你的信用报告，确认没有错误或者诈骗的问题。你可能会比较惊讶很多人明明从来没有逾期过，信用分数呢，却错误的记录了拖延。那早点查出来，你就能早点修正它。这件事情呢，不花钱也不费多少时间，但是回报价值极高。好了，我们刚刚把生活里面漏水的这些点呢，都处理了一遍。现在你手上可能忽然多了一笔钱，那这钱不管是几百还是几千，我们都不能让它躺在那边被通胀吃掉，是吧？我们要把这些钱放到最安全也最抗通胀的地方。紧急备用金呢，其实就像我们家庭里面的安全气囊，平时你看不到它的价值但是一旦出现像是裁员生病突然的开支，它真的就是可以帮大忙的。但是呢，这2年物价涨得太快了，比如2022年我们设定的备用金目标是3万，可能觉得可以撑个5-6个月，但是今年重新算一下呢，那因为房租涨了，保险涨了，日常开支都涨了，同样的钱可能只能撑个3-4个月。不是我们花多了，
而是钱的价值变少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做的呢，就是问一下自己，我们这个安全气囊能不能撑住现在的生活成本？如果它明显变薄了，那我们就得重新跟现实生活对齐一下了。可以参照2个原则，第一个呢，就是紧急金它不是固定的金额，它要跟你的生活费一起调整的。还有呢，这笔钱你不要放到活期账户里面，这个绝对是让通胀零成本来偷走你的钱。那我们可以放在一些相对安全也有一些收益的短期工具里面，既可以随时取用，又能跑赢一点通胀。第5个可以做的呢，就是提前把未来1到3年要用的钱先分出来，短期目标的钱，就好像说你明后年一定要出发旅行的资金，那机票要买，酒店要订，你不会想说要把这笔钱全部 all in 去买股票吧，希望它再涨一波。因为但凡市场有波动，你的计划就全部打乱了。我们家庭当中很多时候会遇到的一些困扰呢，就是说学费忽然涨价了，房子突然要修了，旅行的费用忽然变化了，或者车子忽然坏了，或者说明年一定要交的那笔不能动的开支呢变得紧张了。不是说因为没钱了，而是因为短期的钱和长期的钱混在一起了。要解决这个问题呢，其实也蛮简单的，就是你把未来1到3年一定要用的钱呢，先独立存放。那这个动作你做了之后呢，焦虑就会立马下降了，因为你知道这笔钱它不会跟着市场一起波动。很多人理财做不好呢，不是说投资做错了，而是钱没有分家，短期目标和长期目标混成一团，最后2头都没顾好。那把这个理清楚了之后，你的财务结构就会变得清晰很多。我们聚会的时候，有时候会听到朋友说，我今年工资涨了5%，还不错啊。但是呢，现实上可能是物价它涨了10%，房租也涨了15%，保险费更加是涨了20%。这工资的涨幅啊，永远比不上生活成本的上涨。那真正能让我们更加富有的指标呢，不是工资涨多少，也不是投资赚了多少钱，而是你的储蓄率。我有个老同学啊，他跟我分享过他的故事。他刚开始工作的时候呢，工资也不高，每个月只能存个200来块。但是呢，他坚持一个原则，就是哪怕什么都不涨，存钱的速度一定要涨。那第1年呢，他储蓄率大概差不多5%，第3年的时候差不多8%，5年的时候12%，7年15%，10年过去了呢，他也没有暴富，也没有中什么大奖，但他生活就比身边的人要轻松很多。买车的时候几乎不用贷款，公司裁员的时候他心里也不慌，孩子上学了，他早就准备了很大一部分的学费，做投资的时候呢，心态也更稳。这么看，这个指标真的挺关键的，有点像我们汽车的引擎，只要马力够大，你就能跑得比通胀快。我们不妨问一下自己，我今年能不能存得比去年多一些？如果答案是肯定的话呢，你就非常棒了。好了，到这边呢，我们财务生活当中最重要的2块，省钱和存钱已经做好了。那如果说你所在地区还有一些税务工具可以用，那就更加可以事半功倍了。不过呢，不同国家的税务制度它差别是很大的，但不管说你是在美国、加拿大、澳洲、新加坡、台湾还是香港，大概率会发现一个共同点，就是世界上所有的政府啊，都喜欢奖励你一件事情，就是为了未来存钱。那下面呢，我们不讲具体的税务细节，而是聊一下怎么用政府给的工具放大我们的收益。这个退休账户呢，其实就是你未来几十年的免税温室，你放进去一颗小种子，它在里面可以待个20-30年，也不受税务的风，也不被短期的行情影响。等到未来退休的时候呢，就自然长成一棵树了。在美国呢，它是 401k 或者说是 IRA， 加拿大的话是 RRSP， 新加坡是 CPF， 原理都是一样的。政府说你愿意为未来存钱，那好，我奖励你，要么减税，要么免税，要么让钱延税增长。只要政府鼓励你为未来存钱的账户呢，在年底都是个关键时间点。我们可以看一下有没有把属于我们今年的这部分政府福利拿到，尤其是如果你公司匹配的话，那更加简单了。别人愿意给你的钱，千万别放弃，这个才是真正免费的午餐。还有要注意的是，有些国家比如说美国会有些账户它带有年底清零机制的，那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张到12月31日会自动过期的现金卡，那如果不赶紧用掉呢，它就会在年中自动消失了。
所以年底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打开你公司福利看一眼，还有没有必须在年底之前要用掉的余额。那在美国呢，这通常是 FSA， 就是灵活开支账户，你可以用里面钱去配眼镜啊、牙齿护理啊、做一次检查，或者买一些常规的医疗用品、药妆啊什么的。总之呢，就是用掉它，总比它消失的好。最后呢，我们再说2个年底常用的小工具，一个是亏损收割，那就是如果说你今年有部分的投资它是有亏损的话，那一般人的观念呢，就是亏损不是好事，对吧？但是对税务系统来说呢，它有的时候反而能帮你节省一笔钱。大家可以好好利用年底这个窗口期。那如果说你在美国，可以看我之前的合法省税的这期视频，里面有非常详细的年底省税步骤。最后一个工具呢是免费赠与额度。那在美国呢，每年都会有这么一个额度，当年有效，明年就刷新，不会累积的。那你在12月31日之前需要完成当年的赠与，这个呢既合法，也不占用你终身的免税额度。这个对正在做家庭或者财富规划的人是不错的一个工具。那如果你所在的国家也有类似的政策的话，也可以好好的利用起来。好啦，今天我们把年底值得做的事情，从生活、现金到税务一起走了一遍。如果你能做到其中2、3件的事情呢，那明年的压力就会比今年小很多。那如果你能做个4、5件，那你财务的基础会变得更加的稳定和有方向感。不是说要你做得非常完美，把所有的事情都一次搞定，它更加像是在忙碌的年末，给自己留个10几分钟，停一下，整理一下过去这一年，把一些该关掉的门关上，该打开的窗户打开，让新的一年呢可以更加轻松一些，不要再被通胀啊、焦虑推着走。如果你愿意的话呢，我们今天讲了9个动作当中，你只要挑1件开始做，那未来的你呢就会感谢现在的你了。这一年辛苦了，谢谢你花时间和我一起整理了这些和钱相关的事情，希望明年的你呢会更加的轻松，也更接近你想要过的生活。如果这支影片有帮助到你，记得点赞订阅一下，这样 YouTube 才知道这类内容对你有价值，也会推荐给更多正在迷茫的人。我每次看到你们的支持都非常感动。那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